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刘胖。接下来开箱一款近期我觉得被低估的手机，就是我手上的这支小米13。虽然它被拥有一寸大底相机的顶级旗舰小米13 Pro 掩盖了锋芒，不过平心而论，假设你更注重 CP 值，小米13的或许会是更值得入手的选择。那它的相机呢，同样拥有徕卡技术资源，可以随手拍出充满来味的照片。处理器呢，也是高通的 Snapdragon 8 Gen 2， 搭配 12GB 的 LPDDR5X 记忆体，拥有与 Pro 版同级的性能表现。那在这个基础之上呢，小米13的上市定价是27000元有找，比 Pro 版呢整整低了8000元。以下呢就来实际看看这款次旗舰小米13的实际表现。首先在盒装方面，除了雪白方盒设计以及产品型号，最抢眼的莫过于徕卡的红色可乐标。在开箱之后呢，盒装内容物包括手机本体、充电器、传输线、卡针、说明书以及保护壳。保护壳呢是透明软壳设计。充电器则是支援最高67瓦的快充，萤幕出厂呢一开始就有贴好一张 PET 的保护贴。再来看到手机本体，小米13的机身尺寸是 152.8×7.5×7.98mm， 重量是189克，轻薄适中的机身三维搭配细节线条的修饰以及背盖边缘的圆弧刀角，整体的握感呢相当的舒适，单手操作的手感呢也很轻松，握在手上的质感也相当的好，有达到旗舰 DT6 的水准，推荐大家呢可以去门市实际握握看。机身的部分也支援 IP68 的防水防尘，日常使用包括下雨啊，或不小心短时间泡水，都不用担心手机损坏，使用上会更安心。萤幕的部分采用的是全平面的设计，在旗舰机中呢还是相对比较少见的。那配备的是 6.36 寸的 20:9 顶级 16mm 的面板，解析度是 Full HD Plus， 支援最高120Hz 的 Adaptive Sync 自适应更新率。其他包括 DCIP3 广色域啊、HDR 10 Plus、Dolby Vision 等等，也通通都有支援。色准指标的部分 ，Delta E 及 JNCD 约为 0.36 及 0.32， 实际测到最大亮度大约是1600尼特左右。那官网的资料呢，更是显示可以达到1900尼特的峰值亮度。简单用人话讲的话呢，就是明亮饱满，对比出色，色彩准确，整体的显示效果相当的不错，搭配双扬声器，看片追剧都很好的体验。在设定中呢，可以开启防闪烁模式，就可以减少在低亮度下的萤幕频闪现象，降低视觉疲劳，保护眼睛。其他还有像是色彩风格，可以调整萤幕的显色调性。真彩显示开启之后呢，手机就会配合环境光源自动调整萤幕的色彩色温。那在 AI 大师画质引擎下呢，可以开启超解析度增强、AI 智慧场景最佳化以及影片画质增强，进一步来强化你的显示效果。另外呢，萤幕它也内建的指纹辨识功能，实测的辨识速度呢可以说是相当的流畅快速。萤幕上方呢则是听筒以及3200万画素的 f/2.0 前镜头，实拍的效果呢可以来看样张。个人觉得除了画质很不错之外呢，色调的表现也很讨喜，兼顾了气色，但是又不失白皙粉嫩。人像模式的背景虚化效果呢也非常真实。那看到机身顶部的部分是麦克风以及红外线遥控器，右侧呢则是音量计以及电源键。底部是卡槽、麦克风、USB Type C 以及扬声器。卡槽的部分呢是双面设计，支援5G+5G 的双卡双待。接下来转到背面，这一次开箱的小米13是白色款式，它的那种白是纯正的白色，不是什么奶油白啊，那种稍微带黄的，或是可能掺杂了灰色或是蓝色的白，也没有金葱亮粉之类的添加物，就是纯粹的白。搭配上光滑的玻璃镜面，如果你是白色控的话，应该会超喜欢。另外，小米13呢还有黑色跟旷野绿。尤其是这个旷野绿属于一种比较低彩度的莫兰迪绿的感觉，边框跟背面也是同色系，个人觉得是非常的好看。相机呢是这一次小米13的重点，它的四颗镜头都是与徕卡联合开发，并且通过它的光学认证。主镜头是5000万画素的 23mm f/1.8 规格，支援 HyperOS 防震。长焦镜头1000万画素，焦距是 75mm 光圈 f/2.0， 支援 OS 光学防守阵。超广角镜头则是1200万画素 f/2.2， 等效 15mm。三颗镜头呢都可以切换徕卡生动以及徕卡经典两种摄影风格。具体来说，徕卡经典它会比较还原经典的徕卡色调，有比较强烈的光影对比，凸显空间以及物件的立体感，风格相对来说会比较强烈一点。而徕卡生动呢，则是以徕卡的色调为基础，适量的强化亮度以及色彩，可以理解成比较偏向大众化的设定吧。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来做选择。那以下呢就提供三颗镜头实拍照，套用的风格均为徕卡生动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实际拍摄的效果。
小米13与 Pro 版同样都支援徕卡人像，并且提供人文黑白、人像全焦、经典肖像以及人像柔焦共四种不同的焦段风格。它们之间除了画面的色调质感以及虚化效果各有不同之外呢，也分别对应了35、50、75以及 90mm 共四种焦段参数。其中除了柔焦模式的效果我觉得比较悬一点之外，其他三种拍出来的虚化效果以及色调我都觉得非常的出色，而且很有 feel， 轻松就能拍出进阶质感的人像照。那拍完的照片呢，还可以进入图片编辑器，里面除了有多种徕卡色调的滤镜可以套用之外，还可以结合 AI 帮照片加上带有徕卡 logo 的浮水印，或者是使用幻天啊、消除物件等等的使用功能。接下来看到效能方面，小米13搭载高通 Snapdragon 8 Gen 2 旗舰处理器，记忆体则是 12GB 的 LPDDR5X， 搭配 256GB 的 UFS 4.0 储存空间。那我分别以均衡模式以及性能模式来测试跑分，其中安兔兔的部分在均衡模式就可以达到 126.8 万分，那在开启性能模式之后呢，则可以突破130万分。其他的软体呢，同样有不俗的表现，而且在开启性能模式之后，成绩有明显的提升。那在稳定度方面，在均衡模式下使用 3D Mark Wildlife Stream 的压力测试，经过20轮跑分之后，它的稳定度是 97.5%， 表现的算是相当优异。电力的部分呢，则是下降了 7%。接着我们实际进入游戏，这边将原神的画质全开，同时呢，小米13这边呢开启性能模式，经过20分钟的璃月港跑图，最终平均的帧数是 59.6 FPS， 基本上呢可以说是跑满了。那在图表线段的部分，波动的幅度也不大，体感方面呢也是相当的流畅，几乎没有卡顿感。无论是受惠于台积电制程高通8 Gen 2处理器的良好品质，或者是这一次内建的 Liquid Cool 水冷技术搭载超大均温板以及多层石墨片强化的散热能力，总之这一次小米13在游戏性能方面的表现以及稳定性应该是不必太担心的，能够在这么轻薄的机身中交出这样的成绩单确实是相当值得肯定。但在游戏的过程中，机身的温度还是难免上升，在部分区域有测到大约46到48度左右，左手的部分边框会比较有感一点，我自己是觉得还没有到握不住的情况就是了。再看到电力的部分，小米13的电池容量是4500毫安时，支援67瓦的超级快充，号称0-100%充满了只要38分钟。另外无线充电的部分也有支援到50瓦，还有10瓦的无线反向充电功能。使用 PCMark 工作 3.0 测试电池续航力，在 120Hz 的萤幕更新率设定下，小米13呢可以跑出将近 12.5 个小时的成绩，若将萤幕设定为 60Hz 则可以超过16个小时。以小米13的机身尺寸以及电池容量来说呢，我觉得这是相当不错的表现了。那总结来说，就像影片开头所讲的，小米13它拥有平面萤幕、更旧手的机身尺寸，也同样支援 IP68 防水防尘，性能表现呢也与13 Pro 基本同级，只有储存容量比较小而已。前面的实测也确实证明了这款手机的旗舰级实力，就算是与其他8 Gen 2竞品比较呢，也是属于比较优秀的。那在相机方面，除了画素差异之外，其他包括像是徕卡风格、徕卡滤镜、徕卡人像等等，这次主打徕卡相关应用，基本上呢它该有的也都有。前镜头呢更是一模一样。至于其他的规格，像是萤幕啊、快充等等，当然还是13 Pro 会更好一点。但是考虑到两者的定价差距达到8000元，如果你没有要求到那么顶规的话，更觉得呢这款小米13就已经可以满足所有的日常需求，会是 CP 值更高的选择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这次的影片内容，有任何看法都欢迎留言讨论，觉得不错的话也可以帮忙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及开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